吃不上劲。就这就吃上劲了。这样子正好插里面。啊。热不热？我都没给兑出水来。啊？你出水了呀？你兑的时候咋没兑出水？我操！你兑出那么多水还没兑出水？啊，大爷，你兑出那么多水了还没兑出水？太痒了！你得劲不得劲？操，就像他不停的操，用力的操。让你光疼。不疼，用力就不停啊，对，就这样的。啊。哇塞！对。我靠！啊。爽不爽？爽不爽？不要停！爽不爽，大爷？我靠，哪里都是水！都低估大爷了，兄弟们，感觉老弟给你整的实实在在的啊，能不能小点？哦，太棒了！哎呦我的天呀！鼻太痒了。美不美？爽不爽，大爷？啊，爽不爽？你还脱裤子操呀？爽不爽，大爷？啊？杀只鸡晚上就不走了。把你家老公鸡弄一我吧。这一天吧。少不得。你家呀？你为啥要脱裤子啊？大爷皮鞋啥牌子？